父亲，父亲，天命人我带来了。趁着哥哥不在，父亲可把那东西交还于他。此物一旦物归原主，哥哥自然死心，火焰山的劫数也便解了。好个破壶孙，怎么作死都死不干净啊！可惜。 来的不是时候。父亲糊涂了吗？小女把天命人带来救你了。是糊涂了，可眼没糊涂。你不是我女儿。父亲此话从何说起？ 平平吃尽千辛万苦，寻了人灭了火，不就是为了回到父亲这里？早知把眼也戳瞎好了，免得见你作怪。 莫急啊，老畜生，一会儿就碎了。枉我卖弄这般手段，没意思，真没意思。不如都杀了利索。 我打扮做那小妖精，自问一般无二。你是怎么看穿的？他不像你，面上敬我，心里一点儿不惧。啊！原来如此。 少不得要再把那小贱人抓回来，好好耍子一番。不过，眼下先把你们两个好兄弟烧成灰葬在一起，闲情雅致，时候多的是。 好耍子，好耍子！刚才的能耐呢？啊！
陷阱之招。蓝海留不住，就凭你！你躲啊！躲啊！像狗！再修正果，全凭之前因缘造化。多亏这张地契符，那土地老儿虽然技不如人，也算死得其所。说怎么扇了没扇一滴雨，原来一直是你这憨儿在捉弄我。牛哥，
老猪来迟一步，对不住。臭小子，叔叔今日就带你父母执行家法。寸步通便，只想着报仇，家都不要了。把师兄的东西吐出来！奴家来迟，大王受苦了。他们没一个肯来。夫人罢了。两位上仙万望垂死，饶我儿一命。这孩子是西方夜叉部仅剩的一缕血脉，身世之悲惨离奇，世间罕有。现在已无还手之力，若能放他一条生路，我罗刹女与大力王情愿潜心隐性做官修行，连同一对儿女永驻火焰山。我夫妻两人
甘心代他受罚。如果上仙不弃，这把宝扇也一并送上。幽静处有火，火处无静，知仇不报，何来修行？他们想看的，正是如今我们跪着的模样。熊皮，你戴罪立功，赐饮一顿。雕鼠，你替天行道，耳朵拿去。黄梅，你重振旗鼓，鼻子收好。白眼，你忍辱负重，舌头留下。牛魔，你大义灭亲最是不易，他的身子留给你了。到家了，这一辈子就没选对过一次。什么时候交换？只是寂寞。什么时候？牛哥，你省些力气，咱们还要杀上天去擒那玉帝老儿。此子看着像是天兵头领，牛哥，你把我殿后，我去会他一回。我知你不情愿，可我又何尝不是勉强？那孩子是他们逼我吃了子母河的水，借腹而生。若无那只猴子，我们本可当这一切从未发生。
你我从此两地分居，各自清静。老匹夫，早知我身世，为何还愿做他们的狗？孩儿本不想与你恩断义绝，你若还念一丝骨肉情分，就该把那东西交付于我，放我回去给同族报仇。大王，这把扇子送予那狐孙，叫他退兵去吧。五弟，我教训了你儿，我送人了。今日你婆娘那柄扇子，我也要定了。任师父修正过，只有这条路是留给我们走的。长兄还不明白吗？猴哥，那老牛的小娘子也被我一耙处死了。拨开一看，原来是个玉面狸精。夜叉毕竟是八部战力之首，纵然铁打的筋骨死个百十回也合情理，可那小鱼儿小车子为何也打得这般狼狈？风风火火，云里雾里，你所见即是你所愿，若不是心神不安，怎会被自作聪明的孩儿所骗？疾之亦不暇，缓之或自明。下次没了悟能，你还能悟空吗？